众朋友，健康生活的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健康好朋友宁官。讲到健康哦，台湾这些年的黑心食安问题，柴米油盐酱醋茶全都出大包啊。那偏偏呢，一般人为了生活的方便哦，还真的是柴米油盐酱醋茶哦，都依赖市面上贩售的。那今天的健康好生活哦，就要跟观众朋友分享健康万用自己的酱，千万不要再吃一些高油、高盐、高钠、高热量，而且你不知道有哪一些高色素跟添加物的酱了。那今天陪我们一起分享的是6个好朋友，第一个好朋友是医生好朋友刘伯仁医生，大家好。好，再来是生活好朋友洪素清，大家好。好，再来是我们的营养好朋友谭敦慈姐姐，大家好。好，再来是我们的人妻好朋友柯以柔 ，Hello， 大家好。好，再来是我们的养生料理好朋友秋香姐姐，大家好。好，再来也是我们的厨房料理好朋友贤英姐，大家好。好，素清，我刚刚讲，台湾社会真的柴米油盐酱醋茶全面出包，那酱的问题真的是市面上哦问题一大堆。比方说，我们制作单位简单准备一下，很多上班族啊到便利商店啊，或者有的时候你外食啊、外带啊，老是会有这种简单的什么关东煮的酱啦、酱油膏啦、和风酱啦，就算你吃你认为很健康的沙拉，那个酱到底健不健康都有问题嘛？那实际上在台湾酱料的问题真的是蛮大的。没错，而且很多人都喜欢去贪便宜，就贪酱料的便宜，不论去卡什么口啊，有没有？明明是去买一个三明治，然后拿了一大堆不知道什么酱回家。那以前呢，比如说去到什么卖什么的地方，麦当当，人家那个也是拿一堆回家。可是这个酱你拿回家之后，真的是拿到好处吗？这有一个大问号。为什么呢？除了刚才宁官有讲到酱通常有4高2少的问题，就是高胆固醇、高油、高盐这个问题之外，最主要问题是之前啊，那个高雄市卫生局曾经去抽查市面的这些，他去路边摊啊，去哪里去抽查这些酱，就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说呢，他们抽查82件里面有21件检出有什么违法添加防腐剂或防腐剂过量的问题，而且几乎各种你都找得到，什么苯甲酸的啊、己二烯酸的啦、什么苯什么丁酯、丙酯什么酯，就一堆，就说到底为什么需要这么多的防腐剂？因为你发现，如果有些摊位上它放在那里，然后每天一直用，也不知道那一盆要用多久，而且市面上的小吃店很多酱料它都一直开封，没错。那我就觉得很奇怪，我们家只要开封的酱啊，每次谭敦慈姐姐都教我们一定要给它密合啊，还要放冰箱冷藏啊。那小吃店那个酱这样子开一整天，那有的时候夏天温度那么高，那真的没问题吗？真的，而且你知道以前我们做餐厅的时候，有时候啊，你看我们闭店的时候我们怎么做？我们就是把那个盒子擦干净啊，就给它盖起来，有没有？外面的时候擦干净，但里面还是那一罐啊，这问题。所以为什么需要防腐剂？而且更糟的是，里面用的东西成分太复杂。所以你记不记得当时黑心油事件出来的时候，就发现中奖最多的这些酱料包，因为原来泡面里面的酱料包，或你们用到了一些什么酱料包，油根本不知道是什么油，所以它的问题在于是它黑黑的一团，吃起来香香咸咸的，但你都不知道那原料是什么东西。那敦慈姐姐哦，你真的是柴米油盐酱醋茶用的很精简哎。对啊，因为其实我们家不大吃很重的味道，所以大概基本的盐跟其实我还用传统的味精。哦，你有用味精？对，我用味精，传统的味精，因为它是福山钠，它是99% 都是福山钠，但是我反而不会去挑那种风味的那个味精，为什么？因为它里面又有什么核苷酸、鸟嘌呤一大堆的，那我就是很简单，99% 的这个味精跟盐是用最多的。那还有酱油，还有醋，就是简单的。酱油用的其实很少，醋也是蛮少的。那你的味精是拿来提味吗？其实就是有需要的时候加一点点。所以你也很少加，对，就是量非常少，因为它还是钠嘛，哈，所以我们就少一点这样子。哇，对，我很惊讶，所以你们家不用鸡粉，你们家用味精。我没有用鸡粉，就是传统我们印象中的那种华丽的味精而已。对，而且里面更多的添加物，那我会觉得这个99%都是福山钠，我觉得那是反而是比较安全的，对。我很惊讶。那敦慈姐姐，你今天还要分享一个你们家哦，你听说是常吃也给小孩子吃的酪梨酱。其实酪梨蛮好的啦，哈，它这个取得也蛮容易的，那不管咸甜其实都蛮好的。那这个可以拿来做成抹面包酱，还是就说，你煎牛排或者是海鲜的时候可以搭配。那因为我有加一些这个水果嘛，那维生素 C 又可以加素铁啊、钙啊吸收，我觉得蛮好的。那我们今天做的是甜的哈，是甜的。那你就是酪梨一定要切了之后马上要拌那个柠檬汁，要不然它会黑掉，不好看。所以这个以这一颗酪梨来讲，它大概拌了多少柠檬汁？其实我是拌半颗而已啦。那如果说喜
欢酸一点的人，其实可以拌到1颗没有关系哈。那这个大概是6颗的那个百香果。哦，这个季节有百香果，对所以你今天的配方是百香果酪梨酱。对，那这个哈，这个奇异果是高维生素 C 嘛，而且我觉得它也可以平衡这个什么，平衡这个酪梨的那种，因为酪梨是油脂的那种成分比较高，对不对？对。然后呢，我们今天其实我在家我就不会这样做了哈，但是我想可能今天要给大家吃，你就会加一点蜂蜜。对，你们家的配方是没有蜂蜜的。其实我大概不大会加蜂蜜，因为我不大喜欢吃甜食。但是我今天还是加一点蜂蜜，因为如果你要做成，如果你这次是我把它做成一个抹酱，但是如果你要把它做成冰淇淋的话，其实你可以加蜂蜜，小孩子也会比较爱。这个基底竟然可以做冰淇淋，对，而且它吃起来你就是把它放在这个，你不要冰太久，因为这个。今天用这个奇异果，它其实是冷冻的，它也是还蛮好吃的。然后这个什么，这个酪梨其实就是油脂很高的东西，所以呢，它吃起来那个口感是很像冰淇淋，很滑顺的。好，我们下次来做冰淇淋看看。我先回去来测试看看。真的，我现在很惊讶，因为我感觉你现在这个就是果酱，对，它就是水果嘛，它是水果的综合组合嘛，没有什么其他的东西哈。那我们就拌匀之后，你其实有几个做法了哈。像如果你是要搭配一些菜啊，那个什么，你就把它拌匀之后，把它放到这个原本的这个盒子里面哈，就是百香果洗干净之后的。就可以继续用。你们家的上菜的方式，其中一个方式就是百香果呢，剩下的外壳让它变成一盅一盅的这一个容器，对，那它就可以来装这个酱料了。对，然后你就是配的时候，你就可以把它淋在这个牛排上，还是虾子上面，其实都可以。而且就是这个酱还可以配海鲜跟牛排，这应该很解腻耶，因为它有酸的东西。对，因为而且我觉得好像这个里面 C 就蛮多的。那我们知道吃牛排其实它铁很高，那你就是一点 C 的话，也可以帮忙它的吸收啦。那我现在完全听懂了，你们家如果是吃海鲜跟牛排，你就不会再加蜂蜜，你会让它是有一点点偏酸，那它就可以解这个蛋白质的相对的油腻感。对，那你的上菜的方式就会以这种百香果这样一盅一盅来上。对，就让它非常简单的。其实这个是非常好用的酱，比如说如果你们家要做那个沙拉，它就可以当沙拉的淋酱。其实你简单几个生菜，不论你的罗曼或什么弄一弄，然后把这个整个搅上去，它就是一个最好的沙拉酱。哦，因为它又有可以直接当沙拉酱，对，因为它又有香味，然后它又够滋润，因为它里面的油脂，然后吃起来口感很好。其实它也可以取代我们传统那种什么马铃薯沙拉，有没有？因为其实里头很多美乃滋，它也是高油嘛。那与其这样，不如吃植物性的这个好的油。所以你们家儿子没有在酪梨啦。我觉得酪梨一般我们家叫做幸福果嘛。对。那其实世界纪录把酪梨列为是营养最丰富的水果之一啊。那事实上在营养学上，我们是把它列为油脂哈。那我觉得谭老师用这个来做这个这个沙拉非常好，因为它油脂量非常高，而且它里面的最早是单元不饱和脂肪酸。那单元不饱和脂肪酸占了57%啊，相当高。那可能各位不知道这个是多高，我们知道我们现在像橄榄油就差不多77%哈。所以它这个以油脂当基底来做这个非常好。那里面还有很多的叶酸跟一些纤维素通便也非常好。那还有预防乳癌。那在我们的糖尿病的血糖的延缓上升也是很有帮助的。哇，谭老师的酱我刚刚偷吃一口，好好吃哦！我看你吃，嘴口水都要流出来，感觉就像酸的感觉。那我赶快给大家一起来试吃喽！哇，我们敦慈姐姐的酱真的是健康又好吃的果酱，好香的百香果味道。而且我现在完全理解你说它做冰淇淋会好吃，百香果跟这个奇异果的口感都很好，跟酪梨也超搭的。对，好好吃哦，好好吃哦，而且女生就会爱这个味道那个香味。对，那个酪梨那油脂的味又跑出来了，蛮好吃的。而且百香果会提一下酪梨的味，酪梨的滋味没有百香果那么香，可是酪梨是有滑的口感，有滑的口感，对。那百香果的味道真的很厉害，它会盖过酪梨。而且百香果不止味道厉害，其实百香果的营养也是非常厉害。我们刚才讲说这个抹酱还有很多的好处。第一个酪梨呢补充了我们的不饱和脂肪酸，而且是 N9 系列，就是 Omega 9系列的哈，它可以跟我们其他我们常吃 Omega 3跟 Omega 6形成一个很平衡的。然后第二个部分呢，就是百香果呢，它含有丰富的维他命 A，然后维他命 C，而且它还有锌。
而且最重要的是，老师这样拌了之后啊，你会默默的就把它籽吃下去。百香果膳食纤维很丰富，原因就在它的籽。可是如果单吃，你就会觉得籽很碍口。可是拌在酱里面，你没感觉就吞进去了。那这些籽到了你的那个肠胃道里面，它就刚好是我们里面益菌的这个食物。对，所以这个时候呢，它可以帮助你维持你的肠道的环境，然后再加上我们的奇异果，大家都知道奇异果其实它里面的维他命 C 非常的丰富，所以这一道就是帮你抗氧化，又可以帮助你肠道维持好的菌相，然后又帮助你这个油脂维持均衡的油脂，因为现代人油脂都吃了太多趋向发炎的油脂，这个可以帮你降发炎的油脂，所以整个吃下来，其实我觉得又好吃，然后又健康，而且小朋友根本就是不是？我觉得这个女生拿来减肥吃，就是又可以瘦，但是它因为有丰富的油脂，又是好的油脂，就不会瘦得不漂亮。真的，而且它是很好吃的果酱，它就是果酱。对。可是市面上有一些果酱真的太甜了，那这一个又很平衡。而且市面上的果酱都有个缺点，有些人都说有啊，我现在买很好的果酱，我都买那个人家什么小农啊手工熬制，一个重点，它都熬过了，熬很久。熬很久之后，只剩下纤维质跟糖，因为其他的我们希望的抗氧化都没有。可是老师这个就只有拌过而已，它所有的水溶性维生素或比较怕热的维生素都保留住了。那包括百香果很珍贵的生物类黄酮也都没有流失掉，所以这样的吃是最好的方法。真的，而且刘医师刚刚这个我们姐姐是用天然的这一个酱料，对，所以你看到那个鲜黄色，那个是百香果的原色跟酪梨的原色，那个绿色是奇异果的原色。那相对于很多酱料，它真的是纯天然哦，不然有的时候你吃外头的酱料，色素也一堆。那刚刚素卿讲了很多抗氧化的好的营养的价值，搞不好都流失了。对的，其实我们看那个酱料哈，其实我们家的料理也有像谭老师家这么的简单哈。那事实上我们看了很多那个外面的色素哈，很多。那你看甜的东西，我们现在讲这个里面完全没加任何砂糖，全部都是天然的水果的这个糖在取代哈。你看外面很多的像，譬如我们讲一个焦糖好了，焦糖来讲它算是什么一个？它把那个糖跟蛋白质一个加热产生一个叫梅纳反应。那过去来讲，认为这个像胶囊色素还算蛮天然的，那后来发现它里面有个叫做四甲基吡唑这个东西，它实际上对我们身体是有些毒害的哈，所以后来本来是当做天然的一个甜剂，可是现在我们把它当做一个食品的添加物。那还有很多奇怪你看不懂的，还包括我们当然知道像糖精、甜精啊，什么这个还有很多的这个阿斯巴甜跟醋管内酯钾。那很多你只要看到外面这个标示里面哈，你吃起来很甜，可是你看不懂它到底什么的化学名词的时候，你就要考虑一下。那简单讲，我觉得谭老师今天这个酱来讲，没有加任何的这个糖，可是呢，吃的甜蜜在心头，是很好的一个拌酱哈。真的健康又好吃。那接着下来，以柔也要分享一个健康又好吃的私房的葱酱。对，因为其实大家平常在家里还是都会做这个家常菜嘛。那我觉得其实葱是很好取得的食材，所以今天我就要分享这个葱酱也可以很万用。那我们在家就可以自己做。那现在就是我们先起热锅之后，我们就先家里的植物油啊，或者是橄榄油都可以。所以我们今天现场这一个好像是葵花油，对不对？对，其实植物油都行，只要植物油、橄榄油哦，或者稍微这个发烟点哦有高一点点的都可以。对，好，那其实现在我们就先热锅，热锅，然后先加一些油。那这一个是比较偏向葱油酱，所以要有一点油。对，要有油脂。那我们现在就先来爆香我们的姜末。我给镜头看，所以要把姜切末成这样子哦。对，其实家里现在有蛮多的工具，都可以直接把它打碎啦。其实不用真的那么辛苦啊。昨天像我做的比较少量，我就是有用手工磨，其实都可以。好，这个是老姜吗？对，其实我觉得中姜、老姜都可以，因为老姜的话会比较辣。对，所以其实看你个人的喜好，我觉得都没有问题。那其实这个这也不能用太大火，因为一下子你的姜，你要慢慢利用这个中小火，把它的那个姜的香气给逼出来。像现在很香，那个姜的香气。那其实它大概要炒到。我们的姜有点微微的上色，对，因为等一下我们就完全就不需要再开火了，对。哎呦，我这样一直闻到姜香，我突然好想做一个台语大考验哦。什么？老姜的台语是什么？姜，老姜母，姜母，对，姜母鸭。那嫩姜呢？哎呀，你都破很高，哎，你问我一定会考倒我。是哦，真的好，那我现在不讲，已经没有别种姜了。那个管子的一个水准，吃了一个高盐的东西会血压上升，多加点葱，其实血压会平缓。事实上，吃点花生是真的是可以帮助减重。因为你太饿的时候容易吃过量，这个刚好就满足你那个时候饥饿的口感，又先下去垫肚子，又延长它的饱足感。
老姜的台语是什么？姜老姜母，姜母。对，姜母鸭。那嫩姜呢？鸡姜。哎呀，你都破很高。哎，你问我一定会考倒我。是哦，真的好，那我现在不讲。已经没有别种姜了。葱姜。现在其实这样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下一点姜下次点名粉。点我。姜粉啊。对，这个姜粉其实也是提味用的，就让它等一下那个姜的层次更好。好，那其实现在这样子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加入适量的葱。而且可以了，你现在关火哎。对，其实你关火才加葱啊。对，因为我们要利用这个余温去焖出这个葱酱。哦，所以葱白、葱绿都可以加，那对一样把它切成这个比较小的这样子哦，葱的这个碎末这样子。对，没错。可是你是关了火之后才加它，而且慢慢的稍微让它搅拌。对，然后我们其实调味料很简单，就是盐巴跟胡椒粉。哦，这么简单？对，就这么简单。好，这时候我们可以来加一点。其实我觉得加盐巴调味这部分就可以看个人，因为你知道这个酱啊，因为每个人在家里的口味不一样。对。那你的调味你要重还是轻，就在于你之后的运用。比如说你还会再取它出来再加酱油，那你的调味就不要太咸。对。而且你这个有盐分的，等于你将来哦再把它入菜的时候，你就把它当盐在用。对。就是它是某种它本身是有咸分的。对。好，那胡椒再加上去。其实胡椒也是看个人，就是它就是提味用的。然后最后呢，我们就淋上一点点的芝麻油。哦，最后才下芝麻油。对。然后其实这个酱啊，当然你做好也可以马上吃，对。但其实你就可以，因为这是我自己做的啦，你就可以做好，把它装在这个干净的玻璃罐里面。对。那这样子，通常你们家做好之后，应该会放冰箱嘛？对。但是其实我觉得，为什么外面的这种酱料很可怕，是因为你都不知道别人会不会拿那个吃过的进去玩。对呀，然后那个口水就很容易生菌嘛。那我们在家里，其实在取这些酱料的时候，我们都是会拿干净的汤匙取出来到小碟子，再把它关起来放回冰箱。那它不太会有机会去接触到有细菌的东西。对，而且像以柔你们家就是一次做一小罐，那等于新鲜做、新鲜吃，吃完再做。你闻看看。哦，好香哦！对，感觉你就是葱酱。港式烧腊店，这个时候就很想请他切一盘叉烧。对，这个其实就是一般的像广东菜的，他们在剁的油鸡在蘸的酱，油葱酱。好，那这时候其实比如说像我们在家里啊，我们现在也都是要吃的简单嘛。对。那妈妈最方便就是比如说她买一个鸡腿，其实回来清洗干净做汆烫，烫熟了之后，我们就可以直接搭配我们的葱酱。哦。这是一个吃法。比如说我们就直接将我们的葱酱。对。所以它等于拌面、拌饭、拌肉、拌菜、拌东西都可以。对，这就是外面有没有油鸡有没有？对，葱油鸡之类的。哦，怎么办？我都开始流口水，因为它的葱酱好香哦，而且它只做一点点就超香的。然后再来就是，我觉得另外像我们家的用法，就是我就说为什么调味大家可以自己去搭配是，比如你的葱酱它不是做的很咸，我就会取出来，然后有时候我会调那个酱油，然后再切蒜末，然后新鲜的辣椒，然后搭配这个拌在一起，变成比如说有时候我们那个买那个五花肉，然后外面不是有卖蒜泥白肉，对，我们就可以用这种3层的白肉沾我们自己调的酱料。就你们家的变化版的也不是五味酱，葱酱当基底，可是你可能再加的是酱油，新鲜的蒜头，然后新鲜的辣椒，因为其实吃这些新鲜的新香料，对我们来讲是可以帮助身体代谢的。对。好，那我们就来试吃哦。哇，我们以柔的葱酱又香又好吃，成功哎，很成功，好好吃哦。有那个管子的一个水准，有，可是没有那么油。对，然后再就是因为其实自己的不会加那么重的调味，所以因为其实像我刚刚盐巴算是放的少的，那如果你习惯吃比较重口味，就可以再加重。哎，我觉得真的很好吃，它的葱好脆哦。对，因为其实我们刚刚是直接新鲜，所以其实我觉得做这真的蛮快的哎。其实如果你是当餐要吃，其实大概花个10几分钟，一下就完成。你就是利用那个余温，去焖泡那个葱，还反而可以保留住那个葱的那个鲜味跟它的甜味。对，而且我觉得它葱姜很好吃，它这个如果搭配水煮的海鲜，一定也超好吃。真的，我都觉得它这只要下个细面来拌一拌就很好吃的，就那个葱拌面啊，超好吃的，因为它这个味道啊很好，就是没有那个油耗味，因为第一个我们油很新鲜，对，第二个它的葱姜都选的还蛮好的，尤其我觉得为什么可以这样吃，是因为现代人常常你吃太多精致的东西，身体有趋向一些发炎反应，姜这个东西非常好。
姜呢，曾经有做过研究，发现说，如果用根茎类蔬菜来比的话，它的抗氧化力大概是第1名哦，它甚至比你熟知的那什么抗氧的地瓜或什么都高。第二呢，它有一个好处是什么？很多人现代人都有关节不舒服，一变天就不舒服，但方面很妙，它是天然的止痛药，真的啊，他们就发现如果长期吃，它很奇怪，它可以让你减少你止痛药的剂量，因为有些人吃多止痛药会胃痛，甚至胃出血不舒服，对不对？那姜你虽然说觉得有点刺激胃，可你发现它吃了其实不会伤胃，所以他们发现说可以用它来降低你止痛药所需要的剂量，甚至他们在那个小老鼠的试验里面发现姜里面有个成分叫姜醇，那姜醇除了平常他发现说要抑制血小板凝集，所以现在不是有些人会服那个阿司匹林，就是怕那个心血管堵住吗？它就有那个类似的作用。除了这个作用之外，姜醇他们发现在动物试验里面会抑制肿瘤生成。哦，对，所以有这么多好处，是不是简单像个面来做葱拌面就很好吃了？但是有个前提，因为我觉得油很重要，对，这个葱油嘛，油也是一个还蛮重要的成分，所以就是要选用好一点的油。那因为我们担心在外头吃的油不是好的油，所以自己做简单，可是自己用好的油，好的油，这样就简单又我营养。原先以为这个姜的味道，因为他看到油刚下很重，我想说一定很辣，没有？没有我们家小孩子就可以吸收到，而且就很香，也没有葱也不会很凸显，说很冲这样子，很棒很棒，很高级的味道。真的，而且葱的营养价值也很高。很高。其实我有朋友不太喜欢吃葱，我觉得蛮可惜的哈。这个葱来讲，它100克含有大概3.5克的一个纤维，算是蛮高纤的。然后它里面还有贝塔胡萝卜素硒，还有一个微量元素硒，这个元素哈，其实有抗肿的效果。它蛮有意思，它里面还有一个叫做前列腺素 A。我们知道这个物质来讲，它会让我们的血管平滑肌会放松。有些人他喜欢这个怕高血压，吃了一些高盐的东西会血压上升，多加点葱，其实血压会平缓，它会把这个血管舒张然后呢，你的血压会下来哈。那这里面很多的抗氧化剂。我打个岔，所以对高血压的人来讲，他日常的养生的食材当中葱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了。对，我们常讲说是高钾是钾是一个元素，但是前列腺素 A 是很重要的一个元素，我们常忽略掉这个东西。葱里面有很大量的哈，我有一个朋友他就喜欢这个吃葱，他说每次吃完大量葱之后，他血压会比较好平稳一点点。对，但是有一种人他可能吃葱比较不太适合手汗症、多汗症的人，因为他这种葱来讲，它里边这个一些葱素来讲，它会刺激我们汗腺会分泌比较多。有一个病人他是做完手汗症的手术，他就说他不错，可是每次他吃完葱之后还是会冒汗。他说为什么？我说就是因为这个成分，所以大概基本上来讲，葱是很好的一个料理，但是呢，如果有手汗的病人要稍微小心使用一下。好，那除了刚刚以柔分享的非常健康又好吃的葱酱贤英姐姐听说你要分享一个花生酱，而且我们贤英姐的花生酱一定是看得到花生，一定用纯花生做的，对不对？对，而且平常因为今天是太赶，那平常我会买那种一颗一颗就是直接就是有盘皮的花生，我会自己去把它炒出来，不是炒就是干锅把它炒熟，再打成那个花生酱。自己炒花生，对，从头到尾都是自己看得到的。那今天是因为来不及，我用买的。好，那我们就准备完整的花生的颗粒要来做这个花生酱。其实平常我会因为。我很怕浪费这些电很麻烦。我说通常我都没有算分量，对，大概就这样一大碗，我这样倒下去可以做1-2个礼拜的量，1个礼拜的量。好，我们今天是把一大碗，今天也是把这一碗花生来做纯花生的花生酱。可是姐姐的配方不止花生，不止花生，就看都敢吃辣嘛。对，我们家人不敢吃辣，就放这么一小颗。好，敢吃辣的就可以。敢吃这个辣椒的，对，1-2段。那像这么多，比方说像这个大概是吃饭1碗的量，我大概会配到3颗的大蒜。好，那假如喜欢大蒜呢，可以再多配1-2颗，可是不要太多哈。好，所以辣椒跟大蒜一起下去。对，那我平常我会放的是黄色的砂糖哈。这个调味就是看大家的感觉哈。我们先调一个大概2大匙，那还是要一点点的盐。好，一点点的盐。对。也是等一下事后也是可以再调一下哈。好，对。那盐跟糖这个跟着调味之外，最后还有柠檬汁嘛？柠檬汁晚一点再放。哦，真的，先打酱。我要先讲不要一次全部放东西下去，要不然你整个味道都 mix 在一起，就没有吃出那个层次感。哦。对，我就觉得先这样子，让它有点大蒜味就好了。好，所以先打这个酱。有颗粒感还是？
我们没有额外加油脂哦，这真的是它就是纯花生纯花生天然的油脂坚果的花生油。对，花生油脂很丰富啊，很丰富所以打细之你闻后闻，看，你会打开来有一种哦香，哦香香的哈，香，很香超香对。不过你的这个其实还有一点点粉质感的。对对好，我觉得不要打得太细哈，除非是你觉得你好像你的喉咙不太舒服，你就可以打很细哈。通常我都没有打很细。那我们把打好的花生酱哦，直接把它直接取出来。这个是非常天然的哈味的，那就是纯花生。对。那刚刚的配方其实只有大蒜啊、辣椒啊，然后一点糖跟盐。好，这个是很基本的味道。哦，现在有这个果汁机真的好方便，真的很方便。以前我阿公那时候牙口通通掉光光，然后我们自己剥花生、自己炒花生，还用那个锤，他就把它锤到那个花生给阿公吃啊，因为好孝顺哦。因为其实对于一些老人家来讲，这是很好的营养，咬口又不好，它这个可以马上提供很多的热量哦，热量跟好的坚果油。哦，我懂，那个跟有一些老人家养生吃芝麻酱是一样的逻辑。好，对。对，掉下来没关系。好，那我们就取出来的质感大概是这样子。我给镜头拍一下，这个是贤英姐姐打好哦。现在镜头这样看有点像霸收，对不对？像不像我们在吃霸收？颜色漂亮，加辣椒。对，我会先加一点水哈，大概盖过它的水。好，姐姐先加的是水。对，那其实我觉得温水也可以，热水也可以，冷水也可以，都可以。而且加水的量大概只要略盖过我们原本的花生酱就好了。对。哦，有。这个它等一下很像，它会慢慢膨胀哈。这个时候再加一点柠檬哈。好，柠檬大概要加，我待会加个2匙。这个是柠檬纯汁。对，纯汁。我们刚刚从那个新鲜的柠檬榨出来的。好，不是买外面的那种。对。好，这个时候就要试吃一下哈。好，而且哦，姐姐你会把这个颗粒拌匀是不是？对，会拌匀。好。哦，现在有花生酱的样子。有这样样子哈。对。好，那我们有点像外面我们在吃凉面的时候，对麻酱，对。我凉面的麻酱还未必是纯花生呢，你都不知道它还添加什么粉呢，对不对？对，当然啦，因为你如果纯花生这样成本有点高。这时候我们要试一下哈，它的味道哈，哎，要您宽试。为什么？看你觉得要加糖还是加酸还是加咸？加糖。我觉得都 OK。都不用再加了哈。你试试看，这是你喜欢的味道吗？我觉得它有点对于味道不一样，有点微酸、微咸、微辣，它是很丰富的。我觉得可以，直接就可以就可以了，对，很棒。而且我觉得这个直接拌东西就是凉面了，对，真的，它只是还没有加酱油，它如果再加酱油跟一点点醋，它感觉就是凉面了。可是我觉得应该咸度够，酱油那个加上去是浪费的，对哈。那我会把我今天示范的是一个是那个粉丝，就是宽的冬粉，我下面有铺那个小黄瓜，还有那个切小块的小番茄。那我会把这个9层塔哈，你放心，这9层塔我泡过盐水哈，洗得很干净哈，我会把9层塔铺上去。所以这个酱做好就可以就直接淋上去，拌粉丝啊。然后另外这个是所有的蔬菜烫熟的蔬菜。哦，我听懂了。所以姐姐，假设我淋这种粉丝，它就会有点像我们在吃凉拌菜，对，或者是你知道有一道菜，我刚刚一直在想做，就是叫做鸡丝拉皮。对，然后再加上一点点芥末下去，是不是？都可以再加，因为很多人不喜欢吃，就很不喜欢吃蔬菜。对。可是你这样子的方式哈，其实有时候这样一盘蔬菜2个人吃哈，都还嫌不够。对。所以这样就可以摄取，因为那味道很棒，就可以摄取大量的蔬菜。所以我今天刻意哈，不让大家吃肉，全部都蔬菜。所以用这种方式，任何的蔬菜，或者说是你只要是素的或什么烫熟了，这样铺上去，淋上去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来试试了。哇，我们贤英姐姐的万用的这个花生酱哦，压根就是个麻酱，而且是非常好吃的麻酱，好香哦，对，香，拌蔬菜跟冬粉都超好吃，花生香气。然后我觉得最棒的是我们加辣椒，我刚刚还想说加辣椒会不会很奇怪，它微微的那个辣椒的那个辣味，整个很提味，它不是那种会让你觉得很辣，就是微微的辣椒香。哦，好顺口哦！其实加了那9层塔哦，真的是超级加分。
而且我觉得它这个比例吃起来啊，就是刚刚大家可能会觉得说，又加大蒜，又加什么辣椒，又加什么，会不会有一些很奇怪的味道在里面？没有，其实它主要第一口的味道就是花生的香气。对，因为如果花生酱它就是很香，然后其他的味道只是让他觉得整个酱的感觉是更融合的，而且完全吃不到那个酸味。有人觉得说加柠檬就觉得很诡异，没有哎，这整个味道就是很协调。重点就是说，当加上了那个9层塔之后，哇，整个下去的感觉就觉得哇，现在是怎样？这就是一个东南亚风。可是它加上的蔬菜又不一样哦，加上蔬菜很台，对，就是整个就很台菜的，就觉得哎，这应该就是双酱还是麻酱面啊，或什么之类的酱，麻酱菜超好吃的。这样你的蔬菜就可以吃到很多了，对不对？对。而且我觉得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说，可是花生很肥哎，真的可以这样吃吗？说一句实在话，花生实在担了太久的衰命了。因为怎么说呢？其实之前有研究发现说，没有错，花生因为它含的油脂的比例是高的，所以它单独来讲热量密度是不低的。可是有研究发现说，哎，你如果让这个人，比如我饭前我就先吃了2瓢花生酱，然后发现说它饱足感会提升，因为那个油的东西在我们肠胃道里面是比较慢排空的，所以它可以维持你饱足感比较久。所以去比较，你如果是吃一块蛋糕，你同样热量这么多，一下子就饿了，而且马上会想吃别的。可是花生酱不会，所以他们说，事实上你不要加太多糖的花生酱，你是减肥的好朋友，反而不会让你胖。而且谭敦慈姐姐也很推荐这个龙须菜这种吃法，对不对？对啊，其实我觉得龙须菜这样吃起来，然后再加点9层塔。对，而且我觉得它有加那个柠檬哈，就觉得这个就不会觉得很油腻的感觉，对，就是很清爽哎，真的好特别哦。而且其实我觉得它就是，虽然我们大家一般印象中都觉得花生是油的东西，然后好感觉热量很高，可是因为我们搭配的都是完全没有油脂的，比如说烫冬粉，然后可能烫蔬菜，就等于是让这个油脂去 balance 这边没有热量的油脂，其实是很刚好的。而且这个医师请教一下哦，贤英姐姐，这个花生是拿原始的颗粒来做的花生酱，那外头市面上的花生酱跟花生的保存就要担心黄曲毒素了，要小心。其实现在黄曲毒素大概是很凶恶的一个致癌的一个毒素哈。那一般保存不当，不管花生好或者是玉米、稻米或者是麦类，它很容易在台湾的潮湿环境下，这个就黄曲毒素产生。那各位不知道，这个黄曲毒素造成肝癌的这个罪名是已经很久了，我们都发现很久了哈。那所以在台湾来讲，我们的食品管制也是特别要测这个黄曲毒素浓度哈。那简单讲，我们在希望说这个食物里面呢，它的黄曲毒素浓度不要超过15 ppb 啦。这什么意思哈？就是说我举个例子，我们在一个1000立方公尺游泳池里面，我们就点过眼药水，对不对？眼药水大概是5cc，你只要3瓶的眼药水的黄曲毒素滴在1000立方公尺这个里边的游泳池里面，就是超标了。代表说只要一点点的黄曲毒素就会有致癌的疑虑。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就每次看到外面的花生，我都不太敢去吃了哈。那当然杨小姐她这个料理哈，陈伟用那个花生去打的是非常 OK 的。而且我们刚刚讲哈，但是那个减肥当然是刚刚淑英讲过，它背很大的恶名啊。事实上吃点花生是真的是可以帮助减重。但是我对吃多少才能帮助减重？吃多少才过量？你讲到重点了哈。为什么要做这个酱？因为这个酱啊，真的是从台北红到淡水去。好 ，OK， 好。我们今天虽然讲的是8宝，但是不止。但是你总共是10多宝。这个酱只红到淡水是不合理的，对，它应该要红到夏威夷，因为它实在太好吃了，你知道吗？事实上，吃点花生是真的是可以帮助减重，但是我对吃多少才能帮助减重？吃多少才过量？你讲到重点了哈。那个你看了在美国哈佛大学他们做过研究，他们有大概101个妇女，他们分2组，一组就是吃大概蔬菜加偶尔瘦肉，另外一组呢就是包括花生酱一些腰果或者这些坚果类的哈，就发现他们在经过半年之后都瘦了差不多5到6公斤。可是再过了半年之后呢？吃这个花生酱、花生油这一组的这个，它反而不会复胖。可能是刚刚淑英讲的哈，它有饱足感。那另外来讲哈，大家小心，那个花生油里面的20%是饱和脂肪。我最近就有案例，是很养生的一个太太，她每天大概就是刚刚谐音，你那个1把哈，那个1碗啊，她每天这样吃花生，太可怕了。但是我告诉你，对，但是我跟你讲，她3个月瘦了大概6公斤。对，然后她就拿个检验单给我看了，红字出来了，什么？
胆固醇从210升到250。哎，体重变轻，胆固醇增加。没错，因为它里边的饱和还有20%，不要忘记了。虽然那80%是这个不饱和的，可是20%是饱和的。所以你刚刚问的重点，我认为呢，大概每天这样1到2匙的这个花生米是 OK 的，既然是圆形的，不要太过加工的盐巴太多就 OK。之前有个医生说他的减肥秘方就是餐前啊，他就是吃8颗，我想说8颗太少，就是1个汤匙。他说他是在餐前吃，而且限量8颗。对，他就说先吃，然后慢慢嚼，然后嚼，然后再等正餐来吃。他就说这样其实就可以减重，因为你太饿的时候容易吃过量，这个刚好就满足你那个时候饥饿的口感，又先下去垫肚子，又延长它的饱足感。可是现在的黑金刚只有比芝麻大一点点，8颗真的好啦，再给你12颗好了。是。好，那除了贤英姐姐的这个花生香酱之外，秋香姐姐要分享一个你们家常吃的八宝酱。其实这个八宝酱就不像就是像2位介绍的那种，就是可能加在某一些东西上面，就是像一点点，就是看不到很多食材的。我这个食材真的很多，但是呢，为什么要做这个酱？因为这个酱啊，真的是从台北红到淡水去。OK， 好，是因为太好用了。那我跟大家讲，我做就是类似八宝辣酱的一个做法了。当然我里面没有放笋子而已，但是这一些材料非常多。那我今天把它做起来，我可以。就是拌青菜，然后拌面，你可以早上的时候夹在馒头上面，你就直接就带到公司去就早餐就不用受到外面的那些黑心的早餐影响。那好，那我先来就是我们先来做这个八宝肉酱。好，八宝肉酱，首先我们先热一个锅子嘛。是，那我把这个油呢就加进来。好，那我们这个就是要用到的就是比较大量的一个蒜。好，那我蒜我会分2个第一个是蒜末，是那一些新鲜的，就是后面加那个蒜素呢维持的比较完整一点好，那这边是姜末姜末就一起下来我发现只要是咸的中式酱都有蒜啊、姜啊、葱啊这些，葱姜蒜，厨房3宝一定要，真的是。好，那你就把它炒香，炒香的时候啊，所以蒜末、姜末。好，再来红葱头，红葱末，这样3宝了哦。是3宝了，3宝红葱头。我们今天虽然讲的是8宝，但是不止。但是你总共是10多宝。这样好，这样子就是没有广告不实，这样子过多可以。好，我们就叫杂宝好了百宝是。红葱头也是把它切末、切丁。是，那因为呢，我们的油脂比较少，所以呢就是要慢慢炒。如果说你油很多的话，就等于是用炸的那为什么我今天如果说我在家里，我以拌面为主，我的油就要多一点。OK。可是如果我要加的是夹那个馒头，那我的油脂就不能太多好，那把它炒得好香哦，很香目前为止是还蛮香的好，那我会先放肉下来。其实有一些酱啊，你加进去，大部分的人都会先把酱炒香了但是呢，因为我觉得那个酱你炒过的时候，它的一个咸味，它这个锅气真的好香，已经飘到这边来了。我这边也有，喷过去了对，这个是肉燥哦，对，这个绞肉把它炒香。是，那你看我今天绞的肉是比较瘦的，比较瘦的是，所以我们的八宝肉酱也是比较健康版的，比较瘦的肉。是，那其实你在外面吃的八宝辣酱大部分都是会一些肥的比较多，但豆干会多于肉啦是。哎，八宝到底哪八宝？其实八宝你会想说，哎，为什么中国有很多的菜，八宝饭啊、八宝辣酱、八宝粥，八宝到底是怎么来的？八宝早年其实是佛教的一个用语，就是说佛教的法器里面，他们的用具里面有个八宝，就是什么轮啊、锣啊、伞啊、莲花啊、鱼啊、什么盘啊，就是总共有8种东西。那这8种东西，就是他们觉得说这就是吉祥的意思，所以后来人比如说做饭的时候会取8种食材叫八宝饭。那这个辣酱本来只是炒辣酱，哎，炒辣酱就觉得好像不怎么样的一道家常菜，但是八宝辣酱听起来很觉得整个厉害是堆起来，然后八宝粥，所以他们取这个就是让吉祥的意思，就是祝福未来。你会发现，所以八宝粥或者八宝饭常常是在那个比较重要的时候去吃，感觉也会发嘛，因为我们都觉得八会发，真的是。好，那我现在你看，因为油脂实在很少那我把它放到旁边，那我再给它补一点点油，因为我要炒的是豆干跟香菇好，而且我们的豆干跟香菇都切成丁哦。是，那我要炒豆干跟香菇以前呢，我这边有一个就是超级的秘密武器。当你家里的樱花虾用到后来剩下碎碎的时候，大部分都会把它拿去哪里？丢掉。对好，你放到这里面，你会非常的惊讶说。
怎么会有那么香的一个味道？所以樱花虾的虾碎、香末都留着。你看你现在有没有闻到很香的？超香。好，那我们豆干切丁，是豆干切丁，香菇丁。好，香菇切成跟豆干一样大小的丁。是。所以基本上八宝肉酱都是切成丁。对，所以这个其实在炒的时候不会很麻烦，但是你在切的时候你会切到哈，切到手软。是，但是呢，它因为它非常好用，你只要有这个酱啊，明天要带便当，你不怕没有菜，你就把那个饭呢，就是上面就盖上这个，然后再烫几根绿色的青菜放上去，就很好看。哦，好香哦！好，我现在什么？我们秋香姐姐超会炒东西的，她每次在那边炒，我站在旁边我都受不了。对，真的超香的。是，好，那你看我都会把它就是往边边，对，为什么拨？好，然后这个时候我就给它酱，这个它会留一点空间再加。是，这个是甜面酱哈。那有甜面酱下去啊，很多人炒这个八宝辣酱都会在勾芡，我就觉得太，你就用甜面酱。对，我就是甜面酱，然后这是就是辣椒酱，辣椒或者豆瓣酱、黑豆酱啊，这黑豆酱，对，这只是纯辣椒，好啊，那个就是黑豆，好，黑豆感觉它这一种黑豆酱有一点点像豆豉味，是，对，好，有点像我们这个豆豉啊、豆酥鳕鱼啊，如果直接用那种湿的豆豉可以吗？哦，也可以，但是因为我用这个哈，就是你还要去剁它，对不对？或者是说也可以啦，那这是绍兴酒，在这边就不是用米酒哦，是绍兴酒。最起码要50cc，哇塞，50cc 左右就来了，就是我觉得家乡料理里面黄酒类的，比如说花雕啊、绍兴啊、黄酒类那个酒香气都真的完全不一样，我真的发现完全不一样哎，完全不一样，超香的，现在很香哈，很香。好，来这个时候要烫面条了吧？对，没有，我们这个是葱白哈，葱白就上来哈。那你看那个我们刚刚那甜面酱下去就有那个米手的味道就出来了哈。好，那我们这边就是我先烫。我们另外洗一锅水哦，姐姐，我可以帮你烫面条吗？可以，我的八宝肉酱不能没有，我可以先烫这个，因为还是青菜。对，好，你要先烫青菜，再先烫青菜哈。二厨帮你顾这一锅，二厨很在乎这一锅。它那个绍兴的味道好香，很香。我觉得用米酒跟用黄酒下去，比如花雕、绍兴啊，那个香气完全真的不一样。我的妈，这锅好漂亮哦！哦，天哪！这锅一定超下饭的，是很下饭哈。来，然后呢，加2汤匙的水。是，其实应该是说炒的过程是哪些干嘛形容搭让感刮对，可以，这样比较湿润，因为它的油用的少。那我有准备一些酱油，但是我没有用，是因为刚刚那个我闻那个味道是咸味都是够的。对，如果说你的那些酱啦放的不够咸的话，你就可以加一点酱油。但是这里面的所有东西都有咸味，那包括这个榨菜哈，榨菜也切丁，榨菜也是跟它很搭的哈，很搭的。我已经完全可以想象，待会吃到那会有一个咔哧脆的东西，咔哧出来。它虽然都切成丁，它的口感一定有层次。是，那这个我们一定要给它一点点的水，让它煨它，整个那个味道啊会让它融合，会融合在一起哦。好，那很快，非常快哦。那我们这个呢就是等一下呢就是要给它一点点的调味，是一个冰糖。好，一些的最后一点点少许的冰糖提味。是哈，好，冰糖调味呢。然后我个人我很喜欢在里面会加蔬菜哦，毛豆是，毛豆也是我们谭敦慈姐姐家必备良药啊，不是良药凉菜，是很简单。对，然后刚刚我讲的那个蒜要留一点，对不对？哈，后面加。为什么蒜要分2批？因为它的一个味道不一样，你炒过跟生的那个味道绝对不一样，哎是，所以那个层次感不一样哈。看你炒这一锅，你看如果住你家隔壁有多好。对呀，因为你一定他家隔壁不好，因为一天到晚都一直闻到，但吃不到。我一定会很大方。哎呦，秋香姐姐拎到猪这下面的就给你。我们秋香姐姐，你另外有一锅水烫的，这是什么菜啊？这是那个水莲，水莲然后呢，我加的是什么呢？我加的是豆芽菜，水莲跟豆芽。对，那你把它切成一段一段类似的口感，那让它2个拌在一起。
是啊，我等一下再把它弄上去就好了。那我这边就来烫面条啊，对不对？是，你看，好吧。所以你有一个万用八宝酱，你烫面啦、拌饭啦、烫青菜啦，立刻可以吃。是，好，那我这个已经快好了哈，来。最后我这个香油下来，更香了。然后我熄火，熄火，对，熄火，这个葱下来，哇，大量的，你会发现说我有很大量的葱姜蒜，你葱姜蒜没在客气的，是，好，绍兴又来了，是，剩下的绍兴最后再加，对，所以就是我们不要一次就是把那些这根本是百宝酱啊，所以这个是真的就是百宝酱是，好了，就这样子就好漂亮哦，完全就很好，很好吃。哇，那我们来试吃喽。哇，我们秋香姐的百宝酱太强大、太无敌哦！这个拌面太幸福好好了，吃哦。真的，你只要把这个酱炒起来哈，而且你炒一点点跟炒很多其实都是一样的一些功夫，所以一次就炒多一点，然后你甚至可以用那保鲜盒把它放冷冻库，那你就是这一批吃完了，你下一批拿出来，你冷冻库拿出来的时候，你再把它充分的炒过或者是蒸过就可以了。哎，这个酱只红到淡水是不合理的，对，它应该要红到夏威夷，因为它实在太好吃了，你知道吗？明明很简单的烫青菜，但是加上它之后，你就觉得那个青菜啊，整个的好吃加倍起来。因为它这个不会过咸，吃入口的时候也不会像一般的那种酱料，常常觉得很油、很耗口。可它不会，它就是很清爽，但清爽却味道够。然后你吃在里面呢，偶尔会吃到毛豆，然后吃到那个榨菜的时候，就会觉得。好好吃哦！怎么会这么好吃？真的非常非常吃，大家真的要试试看。你家小孩如果不吃青菜，配上这个酱，他一定会吃2盘。真的，谈论此节都觉得超健康又好吃哦，而且它的酱料又不油腻。对，完全不油腻。你看我吃完之后，这盘子还是很干净。对，而且我觉得这个毛豆维持了很好的口感。然后它加水莲也很棒。对，水莲这种吃法超赞的，怎么好吃成这样？对，所以水莲哦，只要稍微烫一下，有好的酱料哦，其实吃它清脆的鲜甜口感就够味了。是，早上夹馒头。很棒吧？对，所以早中晚都适合吃它，对不对？哈，对。早上是夹馒头，就这样夹一个就好了，就什么东西都不用放。夹馒头夹吐司都很适合，都会很赞。对，是。哎，要是上面再放个荷包蛋，哇，那更好吃。我觉得它如果拌饭也会好吃，它今天是拌面，拌饭也会好吃。对，拌饭也很好吃。是，所以难怪你这个酱哦，可以1天3餐都用，万用无敌。对，是。好，那最后刘医师也要给观众朋友一个健康小叮咛。对，那今天这几个示范的酱料哈，让我觉得外面的酱料真的要小心，要检讨一下。那其实我们一般外面碰到就是高钠、高糖哈，那个油也不好。然后一般我们在高血压病人吃这种外面的酱料特别小心，比如说我们吃个蚂蚱，又加了个酱料，好，再来一个蛙桂，再加个酱料，那个盐都很多哈。那还有外面的很多这个包括花生酱的料理都要特别小心黄曲毒素的问题。好，那当然还有我特别提醒大家，还是要加个刹车了哈。比如说花生酱，如果你有异位性皮肤炎体质，然后过敏的体质，或者是自体免疫疾病病人，吃到高剂量花生的话，还是要小心，会诱导我们这个免疫系统一个紊乱哈。那另外呢，因为我们在血糖控制不好的病人，在吃外面的酱料特别小心。还有一个，如果你在外面看到酱料一包一包的，真的看不懂里面的成分，乱七八糟的哈，你就尽量不要吃。我觉得这样是更安全了。好，谢谢刘医师的叮咛，也谢谢我们今天这么多好朋友的分享。那我们今天4种酱料的食谱都会 po 在脸书上面了，欢迎观众朋友跟我们一起学着健康自己酱。那健康好生活，我们今天就进行到这里，下次同一时间我们准时再见喽，拜拜，谢谢。